有一个梦你依然记得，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但我猜，在你内心深处的某个地方，此刻至少有一个多年前，甚至几十年前的梦，它从未真正离开过你。如果你愿意，可以评论区和大家聊一聊，或许你还能回想起来那个梦境发生的地点，它留下的感觉，以及那种即使你无法言喻，却依然觉得它意味着某种特殊意义的奇特方式。但有件事，如果我们细想一下，会让人细思极恐。你一生中做过大概10万个甚至更多的梦，然而几乎所有的梦都已经消失了，它们在你醒来后的几分钟内就烟消云散，被抹去得如此彻底，仿佛从未发生过一样。唯独这个梦不是，这个梦留了下来，它跨越了岁月，跟随着你经历过的每一个版本的自己，直到今晚它依然存在。为什么？为什么几乎每个梦都在你睁开眼睛的瞬间消散，而极少数的梦却能深深地扎根，成为你的一部分，像你最真实的记忆一样永久，有时甚至更加深刻？这就是今晚我想和你们一起探讨的问题。每晚你睡着之后，大脑并没有关机。如果你戴过脑电帽，做过睡眠监测，你会看到屏幕上那些弯弯曲曲的线，在你入睡后依然在跳。睡眠不是关灯走人，是换了个班继续干。一个晚上，你的睡眠会经历4到6个周期，每个周期大约90分钟。前面那段叫非快速眼动睡眠，大脑活动逐渐变慢，像是在整理白天攒下来的文件。后面那段叫快速眼动睡眠，得名是因为你闭着眼，但眼球在底下嗖嗖转。快速眼动期是梦的主场，在这个阶段，你的大脑活动模式和清醒时几乎一样，脑电波变快，视觉皮层亮起来，杏仁核，就是大脑里那个负责处理情绪的小杏仁形状的东西，也活跃得不行。从脑电波上看，你睡着的时候和醒着的时候差别没你想的那么大，但有一个关键区别：清醒的时候，你大脑里有2种神经递质在稳定供应，一个叫去甲肾上腺素，一个叫血清素。这俩东西的作用是什么？简单说，它们是记忆的录制键。去甲肾上腺素负责标记这个重要，记住它。血清素帮着维持记忆的稳定存储。你白天记住一件事，靠的就是这套系统。但等你进入快速眼动睡眠，也就是你最有可能做梦的时候，这俩货的水平暴降，去甲肾上腺素几乎归零，血清素也跌到谷底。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的大脑在放电影，但录制键没按下，画面在转，但没人按保存。你可以把快速眼动期的大脑想象成一个剧院，舞台上的灯亮着，演员在演，布景在换，观众席上甚至有人哭，但门口的录像员出去抽烟了。戏演完了，什么都没录下来。不是戏不好看，是没存。这不是系统故障，是系统设计。不是大脑出了问题，而是一种极其精密的保护机制。你想想，梦里的东西是什么？是你大脑自己编的，没有任何外部输入，闭着眼，黑着灯，视觉皮层自己生成画面，听觉皮层自己生成声音。前额叶就是额头后面那块负责逻辑判断和现实检验的脑区，活动降到最低，所以你在梦里什么荒诞的事都信。你梦见自己飞，
你不会觉得奇怪；你梦见已故的亲人坐在客厅里跟你聊天，你不会觉得不对，因为前额叶在说没问题，这很正常的时候，自己都快睡着了。如果大脑把这些东西都当真实记忆存下来，会怎么样？你的记忆系统里会混进去海量的虚构事件，你分不清哪天是真的去了海边，哪天是梦见去了海边。你的现实履历会被梦里的垃圾信息彻底淹没，这比手机存储满了还严重，因为存储满了顶多卡顿，记忆混乱了，你就疯了。所以遗忘梦境不是一个疏忽，是一道防火墙。大脑每天晚上自动清理10万个梦里的99,999个，就为了让你的真实记忆保持干净、连贯、可靠。这是几亿年演化出来的顶级设计。这里还有一层更深的机制。斯坦福大学的研究人员发现，控制睡眠时遗忘的是大脑里一类特殊的深部神经元。这些神经元在睡眠中会被激活，它们的功能就是主动切断那些不需要的突触连接。换句话说，遗忘不是没记住，遗忘是被删掉了。大脑有一个专门的删除程序，每天晚上跑一遍，把梦里的内容扫除干净。弗朗西斯·克里克就是那个发现脱氧核糖核酸双螺旋结构的诺贝尔奖得主。他晚年提出过一个很大胆的假说，他说，快速眼动睡眠可能是大脑主动清除多余信息的时间，梦就是这个清除过程的副产品。你做的那些荒诞的梦，就是大脑在扔垃圾时冒出来的烟。你看见了烟，但那不是烟，本身有价值，是垃圾在被处理。这个假说后来被小鼠实验间接验证了。日本的研究团队发现，小鼠在快速眼动睡眠中，大脑会选择性切断白天形成的不重要的突触连接，就像一个精密的园丁在修剪枝条，留什么剪什么，有标准，有筛选，不是乱来的。2017年发表在《自然神经科学》上的一项研究，揭示了一个更精妙的东西：快速眼动睡眠不只是被动的不做记忆存储，它在主动的修剪突触。研究团队发现，在小鼠的运动皮层中，快速眼动睡眠会选择性消除白天新形成的突触连接，同时强化和保留另外一部分。也就是说，大脑在快速眼动期不只是在遗忘梦境，它还在整理白天的真实记忆，哪些该留，哪些该减，精细到突触级别。梦只是这个过程的副产品，但遗忘是主动的，是设计好的。如果遗忘是铁律，那为什么有些梦活下来了？答案2个字：情绪。你有没有想过，你记得的真实事件有什么共同点？你记不记得上周二中午吃了什么？大概率不记得。但如果你上周二中午吃饭的时候接到一个电话，电话那头说你最亲的人出事了，那个中午你一辈子都忘不掉。为什么？因为那个中午有情绪，强烈的情绪。情绪是记忆的墨水，没有墨水的字写不上去，没有情绪的事件留不下来。这不是什么新发现，这是记忆科学的基本功。大脑里有个结构叫杏仁核，它紧挨着海马体，海马体负责形成新记忆，杏仁核负责处理情绪。当一件事触发了你的强烈情绪，不管是恐惧、悲伤、狂喜还是愤怒，杏仁核就会被点亮，然后它会给海马体发一个信号。这个记住，重要的这套机制在清醒时每天都在运作，
但到了快速眼动睡眠，事情就不一样了。你刚才知道了快速眼动期去甲，肾上腺素几乎归零。去甲肾上腺素是大脑的录制键，是记忆标记系统的核心化学物质，它没了，记忆就存不下来。但这里有个极其精妙的悖论：快速眼动期，去甲肾上腺素虽然几乎归零，但杏仁核异常活跃。你的情绪中枢在梦中最活跃的时候亮着，但记忆的录制键按不下去。这就像你看到一个特别震撼的画面，想拍照，但手机存储满了。你看到了，你感受到了，但你存不下来。绝大多数梦境就是这样蒸发的，情绪不够强，或者情绪虽然有一点，但没有强到突破遗忘系统，就一起被清理了。但极少数的梦不一样，他们的情绪浓度高到了一个程度。高到什么程度呢？高到大脑的情感系统硬生生地把记忆系统的门给撞开了。这听起来有点悬，但神经科学有解释。虽然快速眼动期去甲肾上腺素水平极低，但不是绝对为零。而且当梦境产生的情绪极其强烈的时候，杏仁核的活跃程度会飙升到可以触发其他记忆通路的程度。大脑里不只有一条记忆回路，杏仁核到海马体是主路，但还有小路。当主路堵了，情绪强到一定程度，信号会从小路走。这些小路的效率不高，但它们能工作，而且一旦走通了，留下的记忆痕迹极其顽固，可能伴随一生。还有一种情况，你不是在快速眼动期最深处醒来的，而是在快速眼动期的尾巴上，或者快速眼动期和非快速眼动期的交界处醒来的。这个时间窗口非常短，但非常关键。在这个窗口里，去甲肾上腺素水平开始回升，记忆系统开始重新上线，但梦境还在，情绪还在。如果你在这个瞬间醒来，而且你做的那个梦情绪浓度足够高，你的大脑就会在录制键刚刚恢复的那几秒里，把刚才的梦境当成真实事件存下来。这就像演唱会结束，灯亮了，你赶紧拿出手机拍了最后一张，画质不一定好，但拍到了，而且因为情绪极强，这张照片被标记为重要事件，永久归档。有意思的是，研究发现清晨时分的梦最长、最复杂，情绪也最浓烈。原因很简单，你的睡眠周期走到最后一两个循环时，快速眼动期的持续时间最长，有时能达到40分钟以上。前面几个周期的快速眼动期只有10分钟、15分钟，到清晨那次就像压轴戏，舞台最大，演员最多，剧情最复杂。而且清晨的快速眼动期，去甲肾上腺素水平虽然仍然很低，但已经开始有微弱的回升趋势。这个回升不足以让你完全记住梦，但足以让极少数情绪最强的梦抓住那根稻草。所以你发现没有，你最记得的那些梦，大概率是清晨快醒来的那个，不是巧合，是神经化学的时间窗口决定的。你的大脑在清晨的快速眼动期里，既给了你最浓烈的梦，又给了记忆系统一个微弱的恢复窗口。两个条件叠加，极少数的梦就钻了这个空子，永久留下来了。说到底，记住一个梦一辈子，不是因为这个梦在内容上多特别，而是因为它在情绪上够重。你忘不了的不是那个梦的画面，是那个梦让你产生的感觉。画面是载体，情绪
才是真正的毛。这引出一个更深的问题：大脑为什么要在梦里产生这么强的情绪？如果梦只是脑干的随机放电，是神经元的噪声，为什么它会让你恐惧到心跳加速，悲伤到流眼泪，或者宁静到感觉整个宇宙都在拥抱你？这时候就到了学术圈吵了几十年的核心战场了。梦到底有没有功能？这个问题把神经科学家分成了两派，吵了40多年，到现在没完全分出胜负。一派是哈佛医学院的霍布森和麦卡利。1977年，他们在美国精神病学杂志上提出了一个叫激活整合假说的东西。这个假说简单说就是，梦是脑干随机放电的副产品。你睡着以后，脑干开始往上面发信号，随机的，没有意义的。但这些信号打到了大脑皮层，皮层是负责思考的，它受不了乱七八糟的东西，就试图把这些随机信号编排成一个故事。所以你的梦才会那么荒诞，因为底层信号本来就是乱的，皮层尽力了，但也只能编出个逻辑不太通顺的故事。按照霍布森这派的说法，梦没有功能，它就像发动机怠速时的噪声，机器在转但没在干活。情绪那是皮层在合理化随机信号时产生的附带现象。你梦见从高空坠落感到恐惧，不是因为你的大脑在处理什么深层情绪，是因为脑干正好发了个和坠落有关的信号，杏仁核被激活了，你就害怕了，仅此而已。霍布森这个假说刚出来的时候影响力极大，上世纪80年代，这个假说几乎成了教科书级别的标准答案。但简洁的东西不一定是正确的。霍布森这个人有意思，他是哈佛医学院的精神病学教授，一辈子跟梦过不去。他甚至跟弗洛伊德公开杠过，说弗洛伊德的梦的解析是21世纪最大的科学骗局。他坚持梦不需要解释，梦本身就没有需要被解释的东西。你非要在随机噪声里找意义，那跟在云彩里找兔子有什么区别？但这派有一个致命问题，他解释不了为什么梦不是完全随机的。霍布森这套说法之所以能横行几十年，靠的就是简洁2字。脑干随机放电，皮层合理化，完事。不需要引入任何关于梦有什么意义的假设，不需要讨论什么潜意识、什么欲望、什么心理创伤，纯粹是神经化学过程。对于试图把心理学从弗洛伊德式的思辨拉进硬科学的20世纪后期神经科学界来说，这套理论简直太舒服了。但舒服不等于对，另一派是索姆斯。2000年左右，这位神经科学家提出了完全不同的看法。他研究了脑损伤患者，发现了一个关键事实：损伤脑干的患者依然能做梦，但损伤前脑特定区域的患者会停止做梦。这说明什么？说明梦不是脑干随机放电的产物，它有更高级的大脑区域参与。索姆斯发现，做梦涉及到多巴胺奖赏通路，就是那条和欲望、追求、动机有关的神经线路。也就是说，梦不是噪声，它有方向性，有功能性。你梦见自己在寻找什么，梦见自己在追逐什么，梦见自己终于到达了某个地方，这些都不是脑干随机放电能解释的。多巴胺通路意味着你的大脑在梦里也有想要的能力，有方向感，有追求。更有意思的是，索姆斯的患者里
有些损伤了脑干但保留了前脑的人，不但能做梦，而且做的梦更生动、更有情感，这直接打了霍布森的脸。如果梦是脑干随机信号驱动的，脑干损伤了，梦应该变少变弱，但事实恰恰相反。你仔细想想，这两派的分歧点在哪里？霍布森说，梦从下往上生成，脑干发信号到皮层，皮层被动接收。索姆斯说，梦从上往下生成，前脑主动参与，梦是有意图的。一个说梦是底层的噪声被高层合理化，一个说梦是高层的意图驱动底层的执行。这不只是两个科学家的口角，这是两种关于人类意识的根本性分歧。如果霍布森对，那梦就是生物学噪声，没什么深层意义；如果索姆斯对，那梦就是大脑主动发起的一种功能活动，有目的、有内容、有加工价值。我认为索姆斯更对。如果梦只是随机噪声，你怎么解释重复梦境？60%到70%的人有过重复做的梦，同一个场景，同一种情绪反复出现。如果是脑干随机放电，随机的过程不会产生重复的输出。你能想象一台收音机在随机调频的时候，每天晚上都恰好调到同一个频道吗？不可能。重复梦境的存在本身就在驳斥梦是随机噪声的说法。还有更硬的证据。2024年4月，科学报告上发表了一篇论文，标题翻译过来叫《做梦在情绪记忆加工中的主动作用的证据》。我们做梦是为了遗忘。这个研究怎么做呢？让参与者睡前看一组带情绪的图片，睡一晚后测试他们的记忆和情绪反应。结果发现，报告做梦的人，负面情绪记忆得到了保持，但不相关的中性记忆被遗忘得更彻底。而且做梦的人第二天对负面图片的情绪反应明显降低了，没做梦的人则没有这个效果。这意味着什么？做梦不只是一个旁观者，他在主动参与情绪的消化和整理。梦是夜间情绪代谢车间的工人，不是打盹的路人。这个发现的关键在于权衡2个字。做梦的人不是什么记忆都留，他们留住了负面情绪记忆，同时把不相关的中性记忆忘得更彻底。大脑在做一道选择题，哪些该留，哪些该删。而做梦就是大脑做这道题的过程。你不是在做梦的时候什么都没干，你的大脑在做非常精密的信息筛选，精细到哪一条记忆保留，哪一条删除的程度。你以为做梦是在遗忘？不，做梦是在选择性遗忘。重要的情绪事件被标记保留，不重要的信息被清除。这就像一个编辑在整理一天的素材，核心画面留下来，废片扔掉。梦就是这个编辑在工作室的副产品，你看到的是他在扔废片的过程。你想想，这个过程多奇妙！你的大脑在快速眼动期里，一边播放着由白天记忆碎片拼接成的梦境，一边在后台做数据清洗，重要的情绪事件留着，不重要的中性信息删掉。而且他只在做梦的时候才干这件事，不做梦就不干。这说明梦不是附属品，梦本身就是这道工序的执行机制。没有梦，这道工序就不运转。更妙的是，这个研究还发现了一个细节：梦境内容越积极，第二天对负面图片的情绪反应降低的越多。也就是说，不是做了梦就行，
而是梦里体验到的正向情绪越多，情绪疗效越好。梦的内容有所谓的疗效，不是随便做的。你可能会问，那噩梦呢？噩梦也是情绪加工吗？是的，但方式不同。噩梦往往是情绪加工系统遇到了一个处理不了的窗口，反复尝试，反复失败，结果梦境越来越烈，就像一个修不好的伤口，每次换药都杀得嗷嗷叫，但你不换就不会好。噩梦是大脑在挣扎着处理那些超出日常负荷的情绪残渣，大多数情况下处理几晚就过去了，但如果那个创口太深，噩梦就会反复来，变成伴随你很久的梦。这就引出一个让人细思极恐的问题：如果你不做梦，你的情绪记忆会怎么样？答案是会乱套。临床上发现，一些脑损伤后失去快速眼动睡眠的患者，他们的情绪调节能力严重下降，白天积攒的负面情绪无法在夜间被处理，越积越多，最后表现为焦虑、抑郁，甚至创伤后应激障碍。梦不是可有可无的消遣，它是你的心理免疫系统。2024年，康奈尔大学的研究团队在科学杂志上发表了一项让人眼前一亮的发现。他们发现，小鼠在深度睡眠时，海马体内部的分工极其精细。海马体分为3个区域，分别叫西爱1区、西爱2区和西爱3区。西爱1区和西爱3区负责重放白天学习时形成的神经活动模式，就是记忆巩固。但西爱2区在这个时候会让西爱1区和西爱3区安静下来，进入一种重置状态。这个重置极其重要，因为它让同样的神经元第2天能被重新用来学习新东西。没有这个重置，你的记忆存储空间就会用完，你就学不了新东西了。你看，大脑在睡眠里做的事情比你以为的复杂太多了。它不只是在遗忘梦，它还在整理记忆、修剪突触、重置海马体。梦是这一整套精密程序的副产品，但这个程序本身关系到你每一天能不能正常运转。我认为梦有功能，而且核心功能是情绪加工。霍布森的激活整合假说在解释梦为什么荒诞上有道理。前额叶活动降低确实让梦的逻辑变松散，但说梦完全没有功能，我不同意。随机噪声不会精确回放，随机噪声不会产生重复梦境，随机噪声不会让第2天对负面刺激的情绪反应降低。马修·沃克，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的睡眠研究者，他提出了一个我觉得最接近真相的说法：梦是夜间的情绪疗法。你在白天积攒的那些没处理完的情绪、压着的悲伤、没解决的冲突、心里过不去的坎儿，到了晚上，大脑在快速眼动期给你开一个没有现实后果的虚拟车间，你在里面安全地重演那些痛苦场景，一遍一遍地过，直到痛感慢慢消退。沃克的研究发现了一个关键机制，在快速眼动睡眠中，去甲肾上腺素水平极低，这个条件让大脑可以在没有压力荷尔蒙的环境下重新处理情绪记忆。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心理治疗师在给你做暴露疗法，但你的压力系统被关掉了。你在白天想起那件事会心跳加速、手心出汗，但在梦里重演的时候，你的身体是平静的。大脑利用这个平静的窗口，把情绪记忆和压力反应脱钩。
梦完了，情绪还在，但痛感减轻了。沃克还有一个很精妙的实验，他让参与者看一组负面情绪图片，然后让一半人睡一晚，另一半人熬夜不睡，第二天再给他们看同样的图片，同时扫描他们的大脑。结果发现，睡过觉的人杏仁核的反应明显降低了，也就是说，睡过一觉以后，同样一张让人不舒服的图片看起来没那么刺眼了。而熬夜的人，杏仁核反应不但没降，反而升了。也就是说，你不去睡觉，不去做梦，那些负面情绪不但不会被消化，还会被放大。这就像伤口，你不去处理它，它会发炎；你让大脑在梦里去处理它，它会结痂。做梦就是大脑在给情绪伤口做手术，没有麻醉，但也没有痛觉，因为压力荷尔蒙被关掉了。这解释了为什么重复梦境存在。如果你的情绪里有一个结没解开，大脑就会反复重演同一个梦，像一台卡住的唱片机，针尖在同一个划痕里转了一圈又一圈。等那个结解开了，这个重复梦就消失了。如果一直解不开，这个梦就可能伴随你一辈子。大脑不是在折磨你，它是在一遍又一遍地尝试消化那个咽不下去的东西。有意思的是，卡特莱特做过一个很经典的研究，他追踪了一组刚经历离婚的女性，发现那些在离婚后做梦中能反映出对婚姻情绪加工的女性，1年后情绪恢复的明显，比不做梦或梦境与离婚无关的女性更好。梦境在主动帮你消化情感残渣，这不是文学修辞，是实验数据。还有更直接的证据。2024年6月，《自然》杂志发了一篇重磅研究。密西根大学医学院的团队发现，睡眠剥夺会严重影响海马体的间波涟漪，这是记忆巩固的关键脑电波。睡眠不足导致海马体神经元的再激活和重放能力被减弱，甚至完全消失。更关键的是，即使及时补觉再激活，也只能部分恢复，达不到自然睡眠的水平。评论文章里，加州大学旧金山分校的神经科学家洛伦·弗兰克说了一句话：存在一个记忆处理的关键窗口，一旦错过，就永远错过了。也就是说，你每晚的梦境不只是消遣，它在大脑里做的是不可替代的工作。你跳过一晚的梦，有些情绪加工就永远做不完了。说到这里，可以回到我们最初的那个问题了：为什么有些梦会伴随我们一生？现在你有了拼图，一个梦要永久居留，需要同时满足几个条件。第一，它必须发生在快速眼动期，或者快速眼动期与非快速眼动期的交界窗口。第二，它必须携带极其浓烈的真实情绪，浓烈到能突破遗忘系统的过滤。第三，它可能还与一个未愈合的情感创口有关，大脑反复重演，最终把痕迹打得太深，深到删不掉了。但也有另一种可能，一种更让人敬畏的可能。有些伴随一生的梦不一定是痛苦的。有人一辈子记得一个无比宁静的梦，梦里没有情节，只有一种感受，一种被整个宇宙接纳的感觉。有人记得在梦里见到了一片不属于这个世界的风景，美到醒来后哭了一场。有人记得梦里的一张陌生脸，一个地方，一段对话，内容毫无逻辑，但那种真实感比任何清醒时的体验都强烈。这些梦为什么留下来？
因为它们触发了大脑里更底层的系统，不只是杏仁核和海马体，而是更深的涉及自我模型和现实检验的神经网络。大脑在判断这件事重不重要的时候，不只看情绪强度，还看一个更隐蔽的指标——真实感。如果一个体验，不管是真的还是虚构的，被大脑判定为真实且重要，它就会被归入长期记忆的核心层。梦的问题在于，在快速眼动期，大脑的现实检验系统是关闭的，前额叶活动降低，意味着你不会在梦里质疑这是不是真的，所以梦里的体验一律被判定为真实。但多数梦因为没有足够强的情绪来激活记忆存储，即使被判定为真实，也存不下来。但极少数的梦，情绪足够强，真实感足够高，记忆系统在某个窗口里恰好恢复了一点点，这3个条件同时命中，这个梦就被永久打入了核心记忆层。它和你的真实人生经历混在一起，被大脑同等对待。你分不清它到底是真的发生过还是梦到的，因为对大脑来说，它就是真的。这里就到了一个更大的谜题面前了。你的大脑在闭着眼、黑着灯，没有任何外部输入的情况下，单凭自己渲染出了一个有细节、有逻辑、有情绪、有独立时间流速的3维世界。你在那个世界里行走、感受、害怕、欢喜。那个世界里的阳光有温度，风有方向，陌生人脸上的表情，你能看清到眼角的皱纹。这是怎么做到的？还有一个让人想不通的事情，梦里的时间，你可能有过这种体验：做一个梦，感觉在里面过了一整天，醒来一看才过了5分钟，或者反过来，梦见自己刚躺下，醒来发现已经过了8小时。梦里的时间流速和现实不一样，有时快，有时慢，完全不受约束。这怎么解释？你的大脑在清醒时靠外界信号来校准时间感，太阳东升西落，时钟滴答响，心跳一下一下的，这些都是节拍器。但在梦里，所有外部节拍器都关了，大脑内部自己生成时间感，而这个内部时间感是弹性的，取决于你的情绪状态和注意力焦点。梦里的一个场景，如果情绪浓度高，大脑会把它展开，你觉得过了很久，实际上可能只有几秒。反过来，如果梦里的场景情绪平淡，大脑会快速跳过，你觉得才过了一瞬，实际可能过了好几分钟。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时间感也是一种构建，不是外部存在的客观实在，而是你的大脑根据需要调节的一种主观体验。你的大脑能加速时间，也能减速时间。这不只是梦里的奇闻异事，这说明你的时间感本来就是可塑的。你的大脑在清醒时接收外部信息，视觉、听觉、触觉，每秒钟都有海量的数据涌入，大脑处理后生成你对世界的感知。但在梦里，所有输入端口都关闭了，视觉皮层没有光信号进来，听觉皮层没有声波进来，大脑却在内部自己生成全部信号，自己造一个世界出来。这就像一台电脑，平时是接收外部数据来渲染画面的，但你关了所有外设之后，它自己开始跑程序，自己造了一个虚拟现实出来。而且这个虚拟现实的细节程度，比你清醒时对现实世界的感知还要高。你清醒的时候，其实注意不到多少细节，
因为信息太多，大脑做了大量简化，但在梦里，大脑造出来的每一个细节，你都能感受到，因为没有竞争，没有干扰，全部注意力都在那个自己造的世界里。清醒梦的研究给了我们一些线索。清醒梦就是你做梦的时候，突然意识到我在做梦。一旦意识到，你就可以在梦里获得一定程度的控制权。脑成像研究发现，清醒梦发生的时候，背外侧前额叶皮层会活跃起来，这个区域在正常梦境中是关闭的，它一上线，你就能做现实检验了，就能意识到这是梦了。这说明什么？说明正常梦境和清醒的区别就是前额叶开不开机。前额叶关了，你信梦里的一切；前额叶开了一点缝，你就开始质疑。但质疑归质疑，梦的世界还在继续渲染。那个渲染世界的能力不是前额叶的功劳，前额叶只负责检验，不负责建造。建造世界的力量是大脑的默认网络，是视觉皮层、听觉皮层、海马体、杏仁核这些区域协同运作的结果。他们在没有任何外部输入的情况下，凭记忆和想象造出了一个完整的世界。这个能力细思极恐，你每天晚上都在使用它，但你不觉得有什么了不起。你做一个梦，梦里有个房子，房子里有家具，窗外有天空，天上有云。你以为这很普通，但你仔细想想，你清醒的时候能做到吗？你闭上眼，能不能在脑子里渲染出一个有同样细节程度的三维世界？不能。你脑补的东西是平面的、模糊的，转个角度就散了。但梦里的世界是立体的，你可以走进去，可以转过身看到背后的东西，可以靠近看清细节。那个世界的渲染引擎比你在清醒时能调用的任何想象力都要强大得多。这说明什么？说明你的大脑本身就拥有构建现实的能力。清醒时你感知到的现实和梦境里的现实，从大脑的角度看，本质上是一样的，都是大脑生成的体验。区别只在于清醒时有外部输入来校正，梦境里没有。你想想这意味着什么？你白天看到的世界，你以为那是真实的世界，但实际上你看到的不是世界本身，是你的大脑构建的一个关于世界的模型。光子打在视网膜上变成了电信号，声波震动耳膜变成了电信号。这些电信号进入大脑后被加工、被解读，被构建成一个连贯的三维体验。你从来没有直接接触过外部世界，你接触的始终是大脑给你生成的内部模型。梦里也一样，只不过输入端口关了，大脑只能用内部存储的数据来构建模型。但构建的过程、构建的方式、构建的结果本质上是一样的。你的大脑在梦中和清醒时跑的是同一套渲染引擎，只不过一个连着外部摄像头，一个只用本地素材库。这意味着一件事，一件让人后背发凉又莫名安心的事：你所认为的现实也是大脑构建出来的。你看到的阳光，听到的风声，摸到的桌面的质感，都不是外部世界的直接映射，而是你的大脑根据感官输入构建的内部模型。梦是大脑在没输入时自己跑的模型，清醒是大脑在有输入时跑的模型，底层引擎是同一个。所以，那个在梦里体验一切的你，和现在在读这段文字的你，是同一个内在的观察者。大脑在造世界，
你在体验这个世界。不管世界是外部输入造的，还是内部生成造的，你都在那里，作为那个不变的见证者。这引出了一个哲学上的深层问题：意识不是一个被动的接收器，不是一台等着输入数据的显示器，意识是一个生成器，它可以自己生成爱，生成意义，生成归属感，生成一个完整的世界。你不需要外部世界给你这些，你自己的大脑里就藏着生成这一切的全部力量。你可能觉得这话太大，像是在灌鸡汤，但你仔细想，你白天感受到的那些所谓的意义感，那些让你觉得活着值得的瞬间，它们是从哪里来的？是外界给你的吗？你看到日落觉得感动，日落本身只是一堆光子被大气层散射了，它没有意义。意义是你的大脑生成的。你听到一首曲子觉得心跳加速，曲子本身只是空气分子的周期性振动，感动是你的大脑生成的。你拥抱一个人觉得温暖，拥抱本身只是两个恒温动物的体表接触，温暖是你的大脑生成的。所有意义，所有感动，所有归属感，全部是你的大脑自己造的。外部世界只是提供了触发信号，产生体验的是你自己。梦只是把这一点暴露得更彻底，因为在梦里，连触发信号都是你自己造的。有些人做过一种梦，梦见已经去世的亲人还活着。在梦里，那个人的声音、表情、说话的方式和真的一模一样。你和他聊天，你拥抱他，你能闻到他身上的味道。醒来以后，你会哭，不是因为难过，是因为太真实了。那个重逢的感觉太完整了。这不是超自然现象，这是你的大脑里还完整地保存着那个人的模型。你的大脑在和他相处的那些年里，一点一点地把他的说话方式、表情习惯、语调节奏全部编码进了神经网络。那个人死了，但他的模型还活在你的大脑里。在梦里，当前额叶的检验功能关闭，情绪系统全开的时候，大脑调出了这个模型，让它在你的内部世界里重新活了一次。你可能会觉得这很残忍，梦醒了，人还是不在了。但反过来想，你的大脑在用它最强大的能力安慰你。它知道你失去了什么，所以它在没有现实后果的虚拟空间里，给了你一个现实无法给的重逢。那个重逢不是假的，那个情绪是真的，那个拥抱是真的，你的眼泪也是真的。大脑分不清，你也不用分清。还有一种更特殊的梦境体验，有人在梦里感受到一种排山倒海的归属感，或者神圣意义。不是具体的情节，就是一种感觉，觉得自己和整个宇宙是一体的，觉得一切都有意义，觉得被一种无法名状的东西拥抱着。醒来以后说不清楚，但那种感觉会留一辈子。这种体验告诉你一件事：爱、意义、归属，这些你以为需要从外部获得的东西，你的大脑自己就能生成。你的大脑里有一台能渲染出神圣感的引擎，不需要宗教，不需要外部确认，你自己的神经网络在某种条件下就能给你那种终极的满足感。这说明你比你以为的要完整得多。你一直在向外寻找的东西，可能从来就不在外面。说真的，我们总在试图解梦，梦见掉牙是不是要倒霉？梦见飞是不是要发财？梦见水是不是财运来了？
这些解读有没有道理另说，但你注意到了吗？所有的解梦都在做同一件事，把梦当成一个需要翻译的密码，好像梦本身没有价值，只有解出来的真正含义才有价值。这搞反了，梦不需要被翻译才能有价值，梦本身就是价值。你的大脑，这个1.7公斤重的灰色胶状物，在没有任何外部输入的黑暗里，凭一己之力创造了一个有阳光、有风声、有情绪、有故事的3维宇宙，让你在里面生活、感受、害怕、欢喜。这个能力本身就值得你敬畏。下次你从一个深刻的梦里醒来，不必过度纠结它代表什么，你可以闭上眼再躺一会儿，感受一下刚才那个世界还在不在。那个世界的阳光已经消散了，风也停了，梦里的人已经退场了，但那个造出这一切的东西还在，那个在你脑壳里从你出生那天起就在运转的，能在黑暗中凭空创造世界的引擎还在。你不是在做梦的人，你是那台引擎本身。梦很奇特，但真正了不起的从来不是梦，是能做梦的你。